今天来吃这些小糖果。哎，乔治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哦，我迷路了。哦，那你别着急，我给你妈打个电话啊。喂，乔治妈妈是吗？乔治他迷路了，他现在在我家。对，你过来吧。好，我给你妈打过电话了啊，你妈等会儿就来了。我也想吃这个糖果。什么？你还要吃我的糖果？那你想吃哪个呀？吃魔幻丝。好吧，把这个魔幻丝给你，你去一边吃去吧。我来把这个奶酪棒吃掉。这个是一个哨子糖，口哨糖，这样的，酸酸甜甜的口味儿。哇，硬糖果。拜拜。